是漂亮小尊天爷，我小姐，我呱。今天呢，来帮小尊圆梦的啦。我才不可恶，小尊可恶，完成了野望，组了一团新世界狂欢团。我真的也是找了很久自肥团，重点是小尊明就是处男，然后诅咒什么就是 BL 十八禁，不要在大家面前戳破他哦，不然你可以就是松一下，就证明你不处。那这个事情说你是松，熟啊，太熟啊！我玩游戏你是共好吗？因为我们这团蛮大，所以我们昨天准备蛮久的团拍图。小尊对每张团拍图都露出一个，哎，我在这里，我找了一堆那个后宫 H G 动漫，然后那边说我放在这里，他实战的时候就。他连可尔都动不了，照片好看就是。希望建议的可以加油，加油！好了， yeah. 我们准备走吧 ，Go Go。拍太近了，啊，这个嘞，这个，啊，咧咧咧，风奶，这个也是大咧咧。刚刚你们拍这是为了羞辱我吗？啊，咧咧咧咧，什么意思？我可以这样子，小心我直接告你哦。表演一下那个徐克瑶。啊，我好惊恐！你来，顺，要不要喝水？要不要喝水？要不要喝水？手是怎么回事？他们等一下拍这张，哎，我可以问一个问题吗？就请问两位处男要怎么拍这张照片？很难。然后这个我不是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怎么一得处男，怎么我不是。有点难，我上半身很短，我上半身很短号，我这样可以吧？不行了。接下来小哥要挑战这张，你确定要这个姿势？你可以做他表情，我想看他表情。啊，我就这样。你现在那么嚣张是吗？嗯。对，怎么样？对，对，你很开心。那你就很开心。带他在上厕所。你要这样坐着。那我要开一点了，对不起。这样回来，不好意思。这个像我们的一德可以，不好意思，完了。是抓他的奶，然后就是踢他的手，没错。你不要动。你为什么要这样？在这边肩膀要往后，你才看到。OK。才看到。后背后推给。
经过统计之后发现，其实也狂欢的是我们三角。啊，是吗？对，你意思是说你比起攻别人，容易被攻击这样。他脚可以抬那么高，刚刚怎么不抬起来？刚刚在干嘛？希望小娟俩可以继续加油。加油！努力努力，要好好加油。三十公分好吗？对，要能出人大挑战。对，这就是厚颜无耻之人。他很爽。对，头发怎么办？脱发说他要介入吗？对头发来说太刺激了。但是我觉得脱发在他脚上好像挺好的。你说看他会干嘛？我们要换位置。风尘仆仆的换位置，移动位置。然后小杰在前座。前面。哎，有，挥手说，后面一只长，一只墨菲。有看到吗？我其实不是很确定，有应该有。对，看来我们要接下一个外景，拍完就结束了，拍完就结束了。我觉得我跟小杰会先死掉。对，你们两个优先死亡。因为小杰他穿着一件很厚的肌肉衣，对，然后你穿的是紧身衣，真的。对啊，我刚没有人最凉，我们快点拍一拍，赶快去吃饭。嗯，对 ，Go。这不是你，因为我想要拍日常照，但算了，因为下次有机会，下次可以再揪一趟拍照。我太累了，好了，真的是辛苦大家了，也非常开心，就是今天的照片，哎，不错吧？好嘞，那如果喜欢我们这次的拍一拍纪录片的话，可以在下方留言分享、按赞。如果你喜欢什么 CP， 也可以告诉我们，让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！不要站 CP， 不要站 CP， 海王一切和平。要拍海王啊？你太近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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